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强国崛起节目，我是周周。大家都知道，熊猫的皮毛是由黑色和白色组成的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世界上还有一种身上是白色和棕色皮毛的棕色大熊猫。地球上总共发现过5只棕色的大熊猫，目前已知存活于世的棕色大熊猫仅剩1只，名叫七仔。这只大熊猫是2009年11月在陕西佛坪保护区发现的。饲养员说，棕色的皮毛是很多动物的一种原始状态的体现，是一种返祖的现象。其实其他熊猫的皮毛或多或少都有一些褐色的斑点，但是七仔不一样，它整个皮肤都是棕褐色的。从科学上来讲，棕熊猫是有遗传基础的，很可能是隐性基因造成的。专家认为，熊猫的棕毛可能和所生活的地理气候环境有关。现在七仔已经长到100多公斤了，变成了一个胖嘟嘟的巧克力熊，身体也非常的健康。好奇的朋友们可以去佛坪基地看看它哟。想看更多精彩资讯，就快关注强国崛起吧，小编在下方评论区等你哦。